弯腰捡个东西，或只是重重咳一声，竟然就骨折了。这可能是骨质疏松在悄悄发生。骨质疏松让骨头内部变得像海绵一样疏松多孔，强度大幅下降却完全不会痛，直到骨折才被发现。更年期后雌激素下降，长期缺乏钙质和维生素 D， 缺乏运动，都会加速骨质流失。身高慢慢变矮，驼背越来越明显，都可能是骨质已经流失一段时间的信号。补充足够钙质和维生素 D， 规律做负重运动，才能真正延缓骨质流失的速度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别忘了帮我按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更多朋友。